Technical Manager、Media and Entertainment 香港、台湾跟华南地区。上期我们讲的是 Stingray 的 Flow， 今天我讲的就是关于一些三维的声音在这个 VR 场景里面怎么去做。在video 这个环境中间，我们用这个 HMD device 来看三维的东西，但是如果没有的声音的时候，没有这个三维的声音效果时候，感觉是差很远的。所以这节起我们从这个 Stingray 和这个 VDS Max Interactive 里面用到这个 Audio Kinetic 的 WWise 的一个原体来准备一些 VR 的声音效果，在这个 VR 上面去改现我们的用家的感受。我们会用以下的一些步骤。第一，我们要准备一下 Wave 跟 MIDI 的这个音乐的档案。之后呢，我们会用一个 VR template 里面的场景和玛雅创作一些三维物体的一些阳性器的模型。跟着我们用那个 WWise 里面那个原体来输入一些音乐的一些档案，之后做一些三维的一些音量的碎感。什么是音量碎感呢？就是一般来说，我们从一个声音来说是没有这个三维的感觉的，但是在一个三维空间里面，声音如果是近的时候会大声一点，远的时候是小心一点，是有一个空间的感觉。我们会用这个作为一个3D 的音乐的碎响。另外就是我们会准备一些那个音乐的一些那个 event， 之后呢变成一个我们叫这个soundbank音乐的银行，放到这个 Stingray 之中。之后我们会把这些声音这个档案声音的一些 event 放到一个三维的场景中间，去不同的位置上面。之后呢，一般来说，我们眼睛就是一个 head-mount device 的 HTC Vive， 耳朵就是我们叫一个 listener。在一个 setting 那个 default 的中间，那个耳朵不是跟那个眼睛一起跑的，所以我们在 Flow 最重要改的一些东西，把耳朵放到这个耳朵这个 listener， 跟那个头盔这个HMD 连在一起跑。之后呢，我们会在这个 VR 当中测试这个三维声音的效果。我们也可以从一个有效率的方法去改变声音这个影响的范围，会在Stingray里面改良。首先呢，我们会预备一个场景，就是首先去这个 HTC 的一个这个 template 里面做模板里边预备好一个档案。之后呢，我们会创新一个新的 level， 之后写出一个 VR 的场景，跟以前一样。之后呢，从麦里面输入一个扬声器的模型到这个场景。首先就是VR 的 template 我们准备好之后的一个新的 level。从这里呢，我们会拿到这个Room 这个模型，做出这个平常用这个模型。放到中间之后，就是完成一个很简单的位置。我们一般也不要忘记从这个Create 里边做这个 Player Start。这个 Player Start 在讲就是一个我们从 HMD 开启的时候，开启这个 HMD 这个 VR 的位置那个开启这个地方。好，准备好之后呢，我们会从玛雅一般已经预备好一个声音这个扬声器这个模型，我们只需要把这个模型想好，用这个 DCC link 把这个玛雅跟 Stingray 连起来。也可以打开那个 Live， 把这个扬声器放过去，就是 Send Selected 这个按钮。这样子我会把这个模型跟那个贴图所有的 shader 东西一起放过去。
那我们回到这个Stingray 的场景上面，我们把这个扬声器这个模型放到我们的每一个空间的角那边。好，放好一个之后，把这个后背到其他的一些空间，好像这样子。好，预备好这个场景之后，我们会用一个 WWise 的一个原体。那这个工具呢，就是包含在 Stingray 的bundle 里面的。那我们首先需要输入一些音乐的这个文件到 Wise， 之后我们把这个 shading 变成一个 3D 的一个完整的一个声音，之后呢，把这个声音去做一些启动的一些 event， 之后呢变成一个sound bank， 之后呢变成sound bank之后，它会自动放到这个 Stingray 的这个文件里面。那首先我们看看我们预备好的 WAV file， 这些就是不同的声音的一个档案。最后呢，我们从 file 里边打开那个 New Waves project， 它说已经预备好，因为 default 已经 shading 好，所以从 Windows 下面我们去打开这个 Wave Audio，WWise Audio， 你看到左边那个 Audio 就是一个 Wave 里面一个 SFX 里面本身下面有一些 default 的 library， 那我不需要用这些东西，所以我可以把这些除掉，就看起来比较简单一点。那除掉之后，我从上面按那个按钮，就是 project 那个 input 那个 audio file， 就是输入一些音乐的档案。从这边我们找到我们本身刚才看到一些 audio file， 比如说现在我需要大概4个档案的时候，所以我要选那个4个档案，是一起输入。好，看到他们是按 OK 了之后，就按这个 import。从这个 FSX 上面，你看到是一个不同的音乐的档案。每个档案就右边有一个叫property， 他们有一个 positioning 的一个按钮，就是把它变从 2D 变成 3D 之后，我们做一个新的 attenuation 的template， 我把它变成这个 Kinfi 的5米这个名称，就是5米就为attenuation 1了。从打开这里面，它default 是100的，我们把它变成5。那做完这个之后，就是一个template， 就是一个 attenuation 的 3D 的 template， 我们把它关掉。之后这个 template 做完之后，我会 apply 到不同的音乐里面，比如说把别的一些音乐把它变成 3D， 再选这个 attenuation 的 template。好，其他也是一样。所以这个就会变成一个3维声音到5米之后就会变成没有声音了。打做好这个声音以后，我们要去那个在左边那个做一些 event。好，我们去那个 event 那边，它现在应该是没有东西，我们要放到 SFX 里面，先按那个小的按钮。去做一个新的 event， 我们可以做不同的 event 去放声音，所以我们做4个。从看看我们的名称，第一，我要做一个声，按它之后，就右边一个event editor 可以改这个名称，如果打错的时候。从这边我先做一个声，比如说 food court 就是一个餐厅里面的这个吃东西的里面的一个声音。之后我加其他4个不同的 event。我们看看我们本身有多少个名称。好，第2个就是比如说声，那个就是 keep play， 就是小孩玩的一个声音。还有呢就是声，我们有一个叫 rain 下雨的一个完景。最后呢就是一个声，我们做一个餐厅里面的 restaurant 的一个声音。你上面有看到它有4个 event。好了，每个 event 里面现在是没有声音的，所以我们选好它之后，回出 audio， 把这个我们想要的 audio double click，
double 按一下它会跑进去。我们每一个 event 也可以从这边选它之后，从 audio 里边 double click 那个 audio 就会放过去的 event 那边。好，我们做完了4个 event， 有4个 audio 会播放，4个都是3维的 audio。最后呢，我们回去那个layout 那边去这个上边我们要选那个就是里边有一个叫window 啦，还有那个 English。最后我们按那个 generate， 这上面就是一个 sound library 了。generate 以后，我们可以完成把所有的11个 event 放到Stingray 那边。做完之后，把这个储存一下，之后我们可以修改，如果需要的时候。那现在我们回去到那个 Stingray 那边。Stingray 那边，如果你按那个上那个 audio 的那个 folder 里面，在档案里面，你可以看到 audio 里面有一个叫 default， 在 property editor 你看到4个声音。如果你要连那个儿童的时候，你会听到这个声音的播放。好，如果我们要放到3维的场景，中间就很简单，我们去一个viewport 里边，我把这个声音 drag and drop 过去就可以了，好像一个物体一样。好，我不要把这个墙挡住，就是在里面放到地上。你看到那个球呢，就是一个5米的一个叫做直径10米的一个球，就是一模一样。我放4个声音，就是从传不同的声音，一个一个的放到这个3维的场景中间。好，放到最后一个。好，从这边我们去这个 Explorer 那边选好4个东西，你可以看到4个声音，它们有不同的范围，每个范围中间就是最大声，外围就是最小声，一个这个关系。我们那个Play Shutter 中间开始是听得到声音的，就是因为它不放在里面。好，从这里呢，我们刚才说过，我们的 Headmount Device 跟耳朵这个 Listener 是分开的，Default 是分开的，所以我们从这边要拿一个 Headmount Device 的 Position， 我们会打一个 HMD Post， 里面有些参数我需要用到。另外拿这个 Listener 就是导这个 Double Wise 的 Set Listener 的 Post， 找它出来，这个就是我们的耳朵。所以从这里呢，都是最简单，就是把这个 Head 的 Position 的连到这个 Position 里面，这个 Head Rotation 也是一样。因为我的 Headmount Device 的这个 5 会跑来跑去，所以我们有一个 Update， 把这个 Listener 跟踪不同的跟踪着它，所以我们 Level Update 要连到这个 In 那边，就完成我这个耳朵跟这个眼睛一起跑。好，这样子我们做好之后，我们去测试一下。那这边我先听到声音了，就是一些环境声音。那我们 teleport 到我们别的地方，这声音小了，别的地方的声音会多了。这个是大概是餐厅的声音。我们跑到别的地方，它小了，那就是下雨的声音了，听到。那有 rotation 就有方向性。这边就是 click play 啦，小孩在玩的声音了。就是这样很简单，就是从audio 放到这个3维的环境，创造出来这个3维的声音的效果。好，从这里我们如果比如说现在我们的一些声音要改的时候，比如说这范围改，一般来说我们改声音会有，因为我们从外里面已经储存这个 project， 我会从那边改完之后再 update 过去，这边就可以把所有东西重新改过。但是如果我觉得有些小的东西要修改，但是不想回到 Double Wise 里面修改的时候，可以从 Stingray 里面的 Audio 里面有些参数可以属性可以修改来改变声音的一个范围。
咱们它有这个先想这个 audio 上，你看到这个球就是它的影响的范围。从右边那个 Property Editor 你会看到上面有个叫 Shift 的地方，我们把它变成一个 Speed， 里面 Speed 里边有一些参数，我会把它改小的时候，你会把声音弄小一点，就是它范围缩小。所以呢個 Speed 而家有一個 box， 它本身是10乘10是很大的覆蓋的範圍，你可以這樣去增加，也可以把它收小一點點，比如說把它變成1，平時20很大了，就把它變成1，之後會變成一個方形的影響的範圍了。所以這個很方便，就是我們要先改一點點的時候，會從這邊改變它的形狀。好，这里我们去讲一些 summary， 就是我们开启的时候，就是把这个 Wave 的 MIDI 的档案、声音的档案准备好之后，我们用做一个 VR template 的场景，把 Maya 的东西的阳信息放过去。之后我们从 Wave 里面输入这个三维的这个Wave 的声音，之后做成一个三维的完整的声音。之后就是把这个 event 做好，就是变成一个上 band， 再放到 Stingray 上 band。之后呢，我们从这个 audio 确定好这个上 band 的 audio 之后，把三维的声音拉到这个 viewport 里面，做成一个三维的声音。之后呢，因为我们的耳朵 listener 是没有跟踪这个 Harman device 的，所以我们把它连起来，在 flow 里面就是那个把它的 position 跟 rotation 还有 update 连起来。最后就是我们从 VR 测试的一个 3D 上，我们在 teleport 的时候听到不同的声音的范围的效果。最后就是我们用这个 Property Editor 去改变这个声音的形状，来影响这个覆盖的范围。那这期我们讲的 3D 3差不多了，那希望下期我们可以再讲别的东西。谢谢大家。